抚慰的作用、安定作用。好，所以我们从好几个层次来解构这样子的东西哈。好，然后跟这个是，好，这个是我们幼人妈妈哈，她还帮我找了很多好，她还找真正的图片给她孩子去做这样子的对照。这样是不是刚好可以认识很多？你知道后来孩子到期末的时候就说，芥菜啊什么，讲到想说这种东西，以前我们看可能会从孩子嘴巴中讲什么芥菜啊什么之类的，他们就开始讲的很像话术啊，什么这样的果实，他们就是从里面去得到了很多平常我们可能因为我们也没有在自然课去上这些东西哈。好，那这个最有悲伤的慢板，我觉得这好感动啊，就是说他觉得他在里面，他如果用一首音乐来代表的话，就是一个悲伤的慢板。的确，他经历了，他终于活下来了。他本来以为他会死掉嘛，那他活下来，活下来之后才是问题。就像我们现在烧烫伤的那个，真的就是这样。当下你第一个想到就是什么？活下来。可活下来这个问题才是最大的一个难关哈。所以这个时候他终于停下来的时候，他才有时间好好的去想一想，他怎么了？他怎么办？那他未来要怎么样去回到家呢？才开始去想这些老人的问题哈。这个我猜是全脸剪下来，应该是吧？很像是吧？那怎么刚好有这些东西？我想说你太神了吧！你去哪里捡这些东西啊？有没有刚好这样子哈？都还有花生，就很有意思啊！那这个小朋友就是自己去想象。我说这是我想象的，怎么想？不，这是文章里面他其实后面有知道，前面还没有知道。好，那这是幼人妈妈帮我找的哈，这是很棒，就是我要让孩子重新，就是把这个拉出一个主题来上，就是说认识植物，从文学里面的植物认识这样子。看我是不是？所以在国外呢，其实基本上他们是没有教科书的，他们真的就是拿了这样子一个很好的文学作品，那就开始，那我会依照孩子的程度去编他的学习活动嘛，但是因为我们没有这样子一个机制，所以我只能用一些零碎的时间，但是我就会压缩我课文的那个部分。那你说老师，那你的课本里面的字，你发现我们写了好多字，所以我们的字词其实基本上的养分更多的进步是来自哪里？来自这些文学作品。所以我还要不要担心说我的课本那个，就真的翻一翻。有一天我的学生就跟我说，他就只跟我吵。我说老师那个没有教，第几课生字没有教，又要派生字回去写。然后隔壁就说，你什么时候看过温老师教生字？我就想说，你怎么可以这样讲？这样传出去怎么听呢？不能这么说，不是没有教，是不同的教法。有空我这2天再跟你们讲说我怎么不同的教法。怎么可以小孩子讲那么直接？什么时候看过温老师教？好，那像这个东西的时候，孩子其实有时候他有看过嘛，有的孩子可能会有看过，他没有看过的，他以后就会对这个东西很深刻，因为亚伯永远都在话术上，开始在那边对着星星、天空里面星星去说话，所以话术在他的整个知识的体系中，不是只有因为我们自然课程，竟然是从什么地方？从文学课程，那是好美的一件事情。如果可以结合了很多话术，它另外一个层次，不是只有知识科学的部分、自然的部分，它是因为跟一个生命的连接，因为他好想他的家人，所以他妈妈曾经告诉他说，你有很想我的时候，很小的时候跟他讲说，那颗心就是妈妈，你就可以跟他一起说话。在荒岛的时候，没有人可以讲话的时候，我跟你讲，不是生理满足之后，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对，精神如果意思，我常说。我就会一直问他们说，为什么他要做很多的雕像跟他讲话？为什么他对着星星讲话？我说发疯的时候很糟糕哦，发疯就是你不会找食物吃的，你一定自然死亡，因为就不知道肚子饿啦，你不知道要穿衣服，不知道要躲起来，看到天敌的时候，敌人的时候你也不会躲起来啊。所以最重要还是要让什么？这个头脑要保持一个清醒哈，这是很重要的。好，那你看。孩子也许不见得有机会马上看到，但是他可能未来有机会到山上的时候，他看到这个东西那个鸭脖里面有吃这个，他就会这样子讲。就像我们去那个什么看韩剧的时候这个是裴勇俊有去，
平常我做过的，神经。好 ，OK， 所以呢，这个独孤不一定色彩鲜艳，因为刚刚我们小朋友说鲜艳的，他说鲜艳的一定有毒啦，但是毒的不一定会色彩鲜艳哈。这就是刚好澄清小朋友的一些问题。好，这个小朋友都知道啊。所以你看，为什么当他在吃胡萝卜的时候啊，亚伯也有吃？好，小红莓，好，茅草，花生，桑葚，哈，野生芥菜，洋葱，绿薄荷，迷迭香。好，那另外一个就是人物情绪跟主题的探讨，这个地方非常的精彩。在这边我们花了很多的时间去做这个。你有发现刚才我们从生理，第一个是就是身体，然后加上食物，接下来就来到什么精神，就是爱的部分。其实主题就在讲这个，有一个，因为有爱，所以让他怎么样坚定的活了下来。因为有爱，所以他可以不断的一直去克服每一天来临的一些灾难。好，那所以我就是要让他们去感受到同理心，还有人物刻画的推理跟逻辑性。大声说爱，为抽象找具体的案例的能力。好，那这个就是你看一下小朋友写的这个，就是我要做2件事情。艾曼达要写信给亚伯她的老公，那亚伯要回信给艾曼达。但是这2个我又不希望做一样的事情。我写给你，你写给我太无聊了。等下我要看一下变化一下。那这个就是艾曼达写给亚伯。那我其实这一封呢，我就是为了要交作业，因为我们学校1年级我们有作文要交出去。他想说就是给稿纸就好了，信不是信就普通的那样子。结果小朋友说，老师哪有人写信不做信封的？很烦呢，你这样子要花很多时间。可是他们就说，老师一定要因为一定要有信封才可以寄啊。因为之前我们都写信给圣诞老公，我就带他们去寄啊；写信给他妈妈的，我就带他们去寄啊。所以他们已经寄习惯，说这个没有啊，这个在荒岛没有办法寄。结果我可没有办法了。他们还想说要去寄，要寄到哪里去啊？好，然后看他们的真的很可爱，写画的每个人都做的不一样。from 他就说老师 from 怎么写？他也不会写嘛。然后看他都永远都有爱，然后在这边打叉，就说他没死。然后看这是男生写的，爱你哦，祝你平安。这里最好笑的好，讲这个。亚伯，谢谢你帮我解围巾，你死了吗？如果没死，帮我找到了围巾，记得快快回来哟，我一定会等你的。我看着相簿，想念着你，我流下眼泪，看着我和你一同野餐，一同旅游，一同欣赏曾经一起的时光。希望你赶快回来。每天晚上没有你的陪伴，我都很难入睡。好，这个最好笑的是，我在家在家里很孤单。例如，我现在早上起床吃了早餐就去看电视。以前我们起来以后都先一起去散步，一起吃早餐，一起运动。没有了你，我现在只能看电视了。我在家都很痛苦，不知道你是死的还是活的。有一次我在洗澡时想到香皂掉了，我没有发现我踩到香皂滑倒了。还有很多次也发生。他的响应很具体，对不对？对，香皂滑倒这样子。然后这个更好笑的是说，你好吗？好客气。当然不好，你从暴风雨要帮我解释，你就消失不见，大家都很想没有你，每天晚上没有你，大家害我都一直睡不着，我一直很痛苦、害怕、失望、孤单、紧张，而且他就是旁边的超上去，而且我在家都一直抱着你的衣服，看着你的相片哭，而且大家都知道你不见了，大家一直进进出出跑来我们家问亚伯有没有回家吃饭，每个人都说一样的话，我都一直说没有，当然是没有。太好笑了，对不对？还有很多很好笑，刚我不是跟你讲说，我一直叫你不要去，我要去的时候那些动物就拉着我，因为他们说他会死，你也会死啊，所以你不要去了。然后你忘了我们很有钱吗？不再买就有，为什么一直要去帮我钱？我不是有钱人嘛，就类似这种的，很好笑啊。还有一个就是说，邻居们已经说好，如果你回来的话，他们要请我们吃饭，不好是他们请客哦。你真是无言，你知道？你看到小朋友写这个，你真的是爆笑。你看到这个每一封都很好笑，真的，你就很直白。你死了没？你到底死了没？你是活的还是死的？你就想说，就只有小孩子会去说这种话，对不对？完全不客套的啊。
那另外一个就是给艾曼达的一封猜谜信，就是我跟你说要回信嘛，那我不要再做一样的事情，这样就没意思了。我们写信有很多方式，如果你今天在大自然里面，你完全身无障碍的时候，你就只能靠大自然的。所以呢，我就用这个。好，那刚好这个已经快要碎掉了。这个是随便他弄的，我没有规定一定要用什么。那这个是我们那个妈妈呢，跟她儿子一起把它贴住哈。那其他小朋友呢，就用那个大的袋子，我就跟一个人给他一个大的夹链袋，好，然后我就跟他说，假装这个学校就是荒岛，好，你就是亚伯，那你现在去捡那些东西给艾曼达，告诉他说，就会寄几个东西回去。然后你就可以告诉艾曼达说，这代表什么东西？艾曼达就要去猜说，什么东西看起来就是他有死还是没死啊？然后什么果子，如果是果子，核桃之类的，应该就是他怎么样吃的食物说，我们应该糖加啦，讲这啦哈，意思可能就是这样，所以就要让小朋友自己去想哦。那一天下课第2节下课就很好笑，一个人就拿一个袋子，好多人就开始去那个我们校园去捡那些树叶啊、枯枝啊、石头啊。然后我本来是叫他们说，你稍捡一下就可以给我讲，我说你刚要不要拿垃圾袋去比较快？捡那么多树叶干什么？一片就好了。捡了那么多，可是你知道，当孩子开始去捡这些的时候，他那一节下课一定是充满了什么文学的那种愉悦，就说他的心中是有爱的，他真的以为他是亚伯呢，真的爱的，想说我要怎么告诉你，我现在在这里的处境是什么？所以这好美，我就觉得说，一个孩子在童年的时候，他能够看他周遭的万事万物都有情的时候，那是一个多么伟大的我们的一个成就感哈。所以看到孩子就是捡了这些，那他也不知道怎么表现。那其实我让他们说，你回家以后用讲的哈。那他有的小朋友就是把它贴出来，像这个我最喜欢，他就说什么咖啡液，想起以前和太太喝咖啡，那这也太牵强了吧？太太最好是能够想到这样。好，但是没关系啊。其实这个东西我们也都知道说这是假的，但是你看弄假成真，孩子那一段的时光，它其实是非常的美好而且美丽的啊。那你看，而且我常在想说，会不会以后我们的孩子就从这里面去发展出很多创意？有可能啊，对不对？它只是转化成另外一个素材嘛。但是这样 idea 是在，就是说，当我没办法用文字的时候，或者是我没办法用某个东西来代表什么东西，我可不可以用其他代替品来传达我要的讯息？啊，所以其实很多衣服的设计啊，或者是很多的东西的设计，也都是因为这样子。那这个孩子，我最特别就是觉得说，他说这个是你，这是我啊，这是我，这是你。再看一张，这是我没死吧？哈，就是这样。他们第一句应该都是我没死。我也不知道哪他是没死吗？我不知道，反正他就是这样。他这个是贴在我们的那个，你知道他贴这个东西，他要花很多的时间呢，而且他手要很仔细的。那在贴的时候，他又要去想我要怎么表现，然后这又是一个故事什么什么的。但是贴完他待会也忘记了，因为自己都猜不出来它是什么东西。但是最好笑就是他说最后面就是亚伯经上，他说那个亚呢太难了。是一个网，他说亚剪不出来啦，就是那个树叶剪不出亚这样子哦。那他其实是全部用这个东西来代表字，他还那有的小朋友是说我不是这样子，像这个孩子他说这个代表什么东西，想说你每一张看起来都一样，这是什么代表？那他们回家就是录这个，好，就是请妈妈用手机可以来再另外一个美感哈。虽然我没有专门讲班级经营，但是这也是一个亲子沟通的。绝对不找家长的麻烦，但是在他眼前不断的表现别人的成果，绝对跟他说没关系，不做也没关系的，一点都没关系，温老师不会怎么样的，实际上也不会对他怎样，因为我根本没时间考虑，所以不追究啊，不要去找家长的麻烦，所以家长不用签名。很多老师那天有个老师在问说，要不要请家长那个考卷上签名？签了会孩子会进步，我就让他签；签了不会进，也没有进步就不用签，没有关系。那订正比较重要，签名没那么重要。我一直觉得孩子进了我的教室，就跟我
有契约合作，其他的都是外围的。你要关心你就关心，你不想关心也没关系。那我要纰漏的对，因为你怎么知道你这样关心他是不是过于关心，然后关心错误？所以呢，都有可能，但是极大的可能是不太好的结果。那我就干脆怎么样？收回来，我自己来负责，我跟孩子负责就好。好，绝对不找家长麻烦，因为呢，我也没时间跟他去讲这些，但是我会给程度，啊，就是你看到这些，那请他拖在我们的那个班级的那个 FB 上。那有的家长看到这个，哦，这也不难啊，好可爱呀。那我们来讲一讲这，而且这个让孩子就在你们家面前。这个就是亚伯很想念什么什么的，那每个人讲的不一样，有小朋友就一板一眼的，亲爱的艾曼达，你好，我想说你在跟谁讲？我很想念你，你知道吗？然后就这小子，就开始说，我说快被他笑死了，就拖了很久，然后有一个是在桌上一直，然后我放给全班看，全班小朋友说。你到底要讲还是不讲？到现在自己的字都没有讲，妈妈已经拍了那么久，你都没有讲，他就只拿来，好像不是，我一直在找，因为我猜他是他剪的时候是有想好的，就是一旦全部混在一起的时候，他也不知道哪里要写。当初我是怎么想的？这跟我去买衣服好像哦，买了之后回来，我是疯了吗？怎么买这件回来？对，当下是感动的，当下是愉悦的。但是后来是觉得自己是心神错乱的，好，所以呢，你看这个就多好玩。那接下来讲完这个，我们就休息一下。这个最好的，这个是真的是超级好玩的。猜谜戏就是达文西密码，这个好笑。亲爱的爱心的爱，慢 slowly 打勾，爱慢打。什么鬼东西？我没死，这是惊叹号，这不是一朵云，也不是放屁啊！对，他就会好笑。经过了一天的日和月，一天一天吧，我还是那么爱你的想你。这个最好笑，这个是我贝克要 PK 碰，贝克要回家。我想回家，好 OK， 灯泡嘛想，我想要坐船回家，但是反正就很多，然后我吃的这些，这什么苹果嘛，这什么胡萝卜嘛，什么的，然后我现在已经学会生火了，学生火，然后我用这个 OK， 好OK， 然后这是什么乌鸦，好，我很想如果有马车，没有马车，没有汽车，好。反正他就是用这个是坐船的嘛，你看这个就是我们刚才坐船回去的这些工具。好，那当然不会放过他，重点是这个，他画什么都不在意，重点是要这个。然后骗他们说，爸爸妈妈常